黎巴嫩 BB 扣爆炸案死伤几若千人，来台湾的金阿波罗公司讲因无负责制作，是受款予匈牙利的厂商打败。士林地检署早起嘛去约谈金阿波罗的董事长。不过，这个 BB 扣和科技啊是安怎会爆炸的？台记者访问国内专家，专家认为这款产品可能是伫咧运送的过程当中，夺去互人动骹手。因甲零件内底放火药，互即款改装过 BB 扣接到信号了后，电流一个通过炸药，就会规个崩起。有学者认为讲，即个爆炸案其实和台湾厂商无啥关系。不过，咱台湾嘛爱设置，唔通互利用，加入去国际风波。然后你要知道它多高温，你就看它的颜色。像它这样到了纯白啊，就6500度 K 啊，那这是保证可以点燃。透过画面解说安怎透过电甲炸药点火倒爆炸。黎巴嫩这几天发生 BB 扣对讲机爆炸的案件，两间互人指控的制造商都出面背回家己生产的产品无问题。专家讲，若制造商无受指示去生产有问题的设备，安尼就有可能是伫供应链的运送过程，通信设备互人动过卡手。看人家跟你下单的时候有什么样奇怪的要求，比如说你不要把我这个封装封死啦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好拆嘛，啊，或者说哪一个这个零组件啊，又是怎么样一个特殊规格，然后难道他们没有警觉吗？专家讲，有心因素也可能向制造商收购正常产品来改装，再搁卖出去。上有可能互人动骹手的零件，可能是伫电池内底加入炸药，透过信号，互电流行向炸药，达成爆炸的结果。大量的收购之后，透过这个改装的方式去加上一些，比如说这个导引的引爆的装置，像引爆接收器啊，还有另外这个火药的部分。然后有可能，或者是也透过电池的方式来做一些相关的这个火药的置入。你应该要有一个方法去确保，就是说从你生产完到交付的时候，它这个东西都是安全的。那甚至是你其实都检查完之后，你贴个封条。更进一步是说，你要有一个白名单的一个程序。那只有说你符合某一些条件，那这个运送过程，那这个才是白名单。那你可能用这样的方式去确保，就是说我们用的东西其实都是安全的。专家讲，现代技术已经会当透过扫描晶片检查敢有恶意的设计，不过成本无低。要避免透过通信设备发动恐怖攻击，就是要针对随身的设备做检查，才有法度确保安全。这个案件引起国际上的关心，亲像电影的剧情伫现实发生，到底倒一个环节出问题，已经成做全世界的焦点。记者郭宝根、张君豪、林卓凯、新竹台北报道。